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来自 Vita Graphic 的 Victor， 现在为大家测试这个三动改式 G4V6 的这个超级仿真视频。现在我正在用主摄镜头拍摄。好，我先开始跑。我们现在使用的是设定，就是这个 4K at 60fps 的这一个视频拍摄设定。我现在单手持握着我手机在跑动。不知道大家觉得这个防震效果如何呢？欢迎在这个 comment section 让我知道一下，谢谢。